接着来看第九首偈颂：一切众生有生灭，色与非色，想非想，所有名字写了之，此诸难思方便理。一切众生，一切是广义的，不仅仅是娑婆世界，三界九地十法界啊，都包括在里面。众生这个名词，我们学佛的同学一定啊要把它搞清楚搞明白啊。一般人看的这个名词呢，都是以为好像哦有众多的众生，这个是错误了啊，这个解释错误了啊。众生不能当作很多人很多事物来讲啊，他的意思是说生任何一物，有情也好无情也好啊，它怎么生起来的呢？佛给我们说是众缘和合而生啊，所以称之为众生呢。众生这个名词是从它体上讲的啊，这个清凉注解里头也有说啊，它这个后头后面十一字了相即众生体啊，是从众生体上讲的啊，众缘和合而生。这个话用现代话来讲呢，就是许许多多条件哎，这个现象啊发生了啊，这个现象或者是动物，或者是植物，或者是矿物，或者是虚空，或者是我们讲的时间啊，过去现在未来，这都是现象啊啊，宇宙之间所有一切现象全都是众缘和合而生的啊。众缘和合而生呢，就是它没有自体啊，没有自体就当体皆空啊啊，所以没有自体的体是法性啊，法性不是物质啊啊，所以法性就是真心，心能现啊，能现象啊。这个现代科学说的是这个有，有就是物质，物质是无中生有啊，这个说法跟佛法里讲的非常接近啊，物质确实是无中而生的，但是它生立刻就灭啊，生灭时间之短促我们没法子知道，不但我们不知道，阿罗汉也不知道啊，全教菩萨也不知道啊，明心见性的菩萨知不知道呢啊，或许知道一些的不透彻啊，真正了解真正清楚明白八地以上啊，啊，八地叫不动地啊，啊，也就是说，对于一切法，真正做到了不起心、不动念，
这个不起心不动念呢，从圆教初住菩萨就开始修了，于一切法里头去练，练这个功啊，练不起心不动念的功。啊，要念多久呢？三个阿僧祇劫才真正不动心。啊，华严经上告诉我们的，第一个阿僧祇劫了，你能够修到三贤位次，啊，摄住、摄行、摄回向，三十个位次，这三十个位次通通是从不动心上说的，啊，就是不起心、不动念上讲的。不起心、不动念，功夫有浅深不同，越往上面去，功夫越深。啊，这一个阿僧祇劫，第二个阿僧祇劫呢，从初地到七地，第三个阿僧祇劫是八地、九地、十地、三地，越往上面去越难啊，越微细呀、啊！啊，八地菩萨，诸位想想，七地是两个阿僧祇劫修满了，八地是进入第三个阿僧祇劫了。啊，第三个阿僧祇劫里头才真正是，哎，不懂了。啊，这个时候怎么样？这个时候就见到阿赖耶识微细的境界，这个微细的境界呢，大概就是讲，哎，无中生有。心性识变，这是清清楚楚，明明白。七地菩萨还做不到啊，八地、九地、十地，这是三大阿僧祇劫修满啊，什么地位？法云地菩萨了。再向上呢，就真的等觉啊，等觉要多久才能够证得妙觉位呢？佛在经上没讲，佛只讲这个从圆教初住修满这个法云地的菩萨啊，是三个阿僧祇劫啊，越往上越艰难，越往上时间越长。你看第一个阿僧祇劫三十个位次，第二个阿僧七个位次，第三个阿僧祇劫三个位次。那么你要从这样来推想啊，大概等觉菩萨这一个位置要证到妙觉，我看至少是一个阿僧祇劫。妙觉是究竟圆满的佛果啊，天台家讲的六界佛了，究竟即佛啊。你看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天台家判教的时候，分证即佛啊，分证不是究竟啊，究竟圆满是最后这个位置啊。那么在这个时候，对于这桩事情真的明了了，真的清楚了啊，一切众生有生命。这一句不就是前面讲的吗？世界十种尘幻相啊，怎么尘怎么幻啊，我们反复讲尘住坏空，讲的是相虚相啊，不是讲的事实真相啊。啊，事实真相里面呢，这个动物生老病死，植物生住异灭，
况无尘住坏空，都了不可得。那么这些相是从什么地方来的呢？是从相续相上来的。你懂得这个道理，你就知道今天科学家发现宇宙膨胀的现象是从相续相上观察到的。相续，那么它生灭的真相呢？真相没见到啊。现在看到这个真相也知道这个有从无生，生出来之后很快它就又没有了，又灭了。看到这种生灭相，这个生灭相呢，用我们这个经上讲的是刹那一期来现。可以能够说得过啊，刹那一起这是见到了。见到是心不够喜啊，如果心要很细的话，把这个作为一个研究专题啊，你就晓得有没有膨胀呢？没有，正是像这个这个电影，我们从电影里面看到这个现象啊，电影在荧幕上画面啊，一个一个画面打出来每一个这个画面的底片不一样啊，不是一个画面啊。正是佛经上讲的这种刹那生灭，个个不相知啊。佛经上讲的这些道理真的是很难理解，为什么呢？不是我们的经验，不是我们的常识啊，但是它是宇宙的真相啊，宇宙万有的真相。般若经上讲的诸法实相啊，那么科学家有的时候偶尔发现，粗心大意，疏忽了啊，没有认真把它当作一个主要的命题来研究啊，可是用研究真的是很难。研究人用心意识，用心意识总没有办法了解它的真相啊。真正了解真相啊，立心意识，这佛法讲立心意识禅呐。你才能了解真相，为什么呢？立心意识是真心，真心才知道真相，妄心怎么知道真相啊？因为性相是一不是二啊，所以妄心不能明了真心，真心能了妄心，能明了妄心，妄心不能明了真心。心了解实，实圆不到心。实是妄心。实能变，心能现。所以这是一切众生啊。那我们说这个以身体来说吧。我们这个身体就是一切众生啊，这身是怎么成就的？现在大家知道啊，经
身的现象，现在科学不能解释，这精神到底从哪来的？可是这个肉体啊，物质的现象啊，现在科学了解的相当清楚，许许多多器官呢、这些器官都是由细胞组成的。细胞再要详细分析观察，这变成分子，分子再分就变成原子，电子、粒子，物质现象。那么这个里面所有的这众生呢，就是许许多多众缘和合而生的。这些众生呢，存在的时间并不长。这现在科学家讲的新陈代谢啊，你在这个器官里面，你细心去观察啊，这个细胞啊，它会死。死了之后消失了，这个新的细胞又产生来代替它。科学家告诉我们，人身体整个身体所有一切细胞通通都换新了，多少时间？7年。7年是个周期你这个身上一个旧的细胞都没有了，全部都换新了。这个发现很有意义人在7年是一个周期那么换一句话说，8岁的时候，他从的母体上生下来的细胞是一个都没有了二期呢是14岁，到15岁的时候，你14岁以前的细胞的时候，也通通都换成新的了，一个旧的都没有了。这个里面，我们会联想到一个问题：7年换一次，正是好像我们现在用的这些机械。这个最现在人最通常用的交通工具用汽车你买了个汽车了，用了几年了，你就换一个新的这个车不要了，买个新的。买个新的就等于说全部都换新了，还可以使用的时候，假如说7年可以使用使用时候有的时候零件坏了，换一部分零件常常修理每年都要修理修理换零件到7年的时候完全不能使用了，全部换新的那换一个新的了，每7年换个新的了。现在问题来了，为什么不越换越好呢？为什么换旧零件呢？为什么换衰老的零件？我明白这个道理之后啊，佛在经上告诉我们了，天人没有衰老的相天人呢永远是年轻一直到死亡的时候才现衰相死亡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呢？最后的7天
啊，他寿命到了，啊，所以五衰相现前，最后的七天，啊，在这个以前，天人不生病，天人不衰老，啊，这什么道理？哎，他比我们聪明，他每七年换的时候全换新的，越换越好，永远保持着他这个相好光明。我们凡夫就糟糕啊，越换越差了。啊，你们想想看，第二个七年比不上第一个七年，第三个七年比不上第二个七年，十个七年就七十岁啊。啊，第十个这个七年是比不上第九个七年的，越换越差了。啊，这是什么原因？一般人笼统的说，哎，衰相啊。啊，笼统，佛法里面笼统的说，哎，业障、业报啊，没错，是能讲得通。这个换不是随自己这个欲望啊，我想怎么换就怎么换啊，不是随妄想啊。但是如果你要随顺真心，随顺信德，你就越换越好。天人为什么好呢？天人随顺心德，啊，那人为什么越换越换？人随顺烦恼，啊，于是我们就发现了，人在一生过程当中，第一个七年，啊，生下来一岁到七岁。烦恼少啊，天真烂漫的，他什么都不知道啊。啊，所以他的这个身体肤色可爱啊。啊，第二个青年还不错，少年。啊，虽有烦恼很轻，不严重。啊，少年时代还没成人。第三个青年二十一岁，麻烦了，啊，成年了，啊，他有七情五欲了。这个东西起来之后，怎么能够换好的零件呢？啊，越是年龄越大，烦恼越多，分别越重，啊，计较越严重。所以烦恼习气啊，造作这业随着年龄增长啊，啊，越换越糟糕啊，就这么个道理。如果永远保持着清净心，那你每七年这个新陈代谢岂不跟天人一样吗？啊，我们也能看到年岁很大的人，啊，他这个体能的时候保持得很好，啊，你去细心观察，你去向他请教，没别的，肯定是烦恼轻，妄念少，欲望少，这才能保持啊。啊，欲望多了不行啊。学佛如果贪图佛法还是欲望，所以佛在《金刚经》上才给我们说：“法上应时，何况非法。”很有道理，佛法也不能够有贪嗔痴慢呐。
不仅是世法，佛法也不可以有。要真正契入佛的境界，佛的境界是清净平等觉。佛法的成就，我们的心一年比一年清净，一年比一年平等，一年比一年觉悟，那你的新陈代谢一定非常好。就是讲了，你所换的零件是新的，不是旧的，换来的时候都是好的，不是有病态的，就是这么个道理。这个道理诸位要细细去思维，你要想通了，你就懂得养生之道啊！我们这个世间要吃饮食，或者是运动啊，或者是用什么样的方法来保养，有没有效果呢？效果有，很少。真正的这个因素，健康长寿的因素啊，是心。心要清净，要慈悲，行为要清净，要善良。心行清净、善良、慈悲，哪有不好的道理啊？学佛学懂这一点的时候，你就有受用啊。真得利益了。我们常说中年以上啊，什么是福报呢？健康是福报。你有地位，你有财富，你有能力，但是你身体不健康，这个是遗憾呐。要能得到这个健康身体那是真正的福报。有健康的身体，事出世间的事业，出世间事业是修行的，你才有本钱修行的。自古以来开悟的、正果的，都是年轻人。世法里头英雄豪杰也都是年轻人，所谓是自古英雄出少年啊，二三十岁的时候成就在我们佛门里头，你去看看史传里面所记载的历代的这些高僧大德在家修行的居士，开悟的、正果的年岁都不大。老年成就的，实际上他开悟的时候也是在年轻的时候。为什么呢？年轻的时候修行有体力，打一个波竹三昧，我们知道波竹三昧一期是90天，三个月不睡呀。不做啊，所以波竹三昧叫佛力三昧，可以走动，可以站在那，不可以坐下来，不能躺下来，专念阿弥陀佛，求生净土啊，比打佛七要严格，佛七是7天的。这个是一期是3个月，90天的。我们在华严经上看到善财童子
参访德云比丘。啊，这是五十三参第一参的，德云比丘就是修波州三昧的，啊，念佛求增净土的，善财童子头一个参访他，这个用意很深呐、啊。我们世间人常讲先入为主，啊，善财童子主修的法门是念阿弥陀佛往生净土。主修法门的啊，五十三参到最后，普贤菩萨十大愿王导归极乐，他修行成功了，圆满了。十宝庄严土上上品往生啊，一生成就啊。这是做出榜样来给我们看的啊，《华严》里面讲无量无边法门啊，《立世间品》举例子就讲了两千个法门啊，你看看最后，哎，导归极乐，这是什么意思？我们要懂啊，要明了啊。啊，既然所有法门都导归极乐，那么我干脆选择念佛法门就好了嘛。啊，何必要拐弯抹角呢？要受那么多辛苦呢？啊，所以一部经啊，学古来祖师大德，许许多多祖师大德一生，就是一卷弥陀经。一句六字轰鸣，实现他的一生不改，他成就了啊！世出世间一切法，他通通放下了，心地清净慈悲。啊，就是这么样简单的一个法门，自行化他。啊，自己这样做，也这样教化别人。啊，真的是自他两利呀、啊！注解里面讲。色与非色，想非想，所有名字，这总共有十一个字。清凉大师注解里面说，次十一字，了相，这两个字。总说了是明了，相是现象，即众生体。那么说到体，体有两种，一种叫性体，一种叫质体啊。我们现在一般人讲体啊，多半讲的是质体啊，质体还不是真的，真正的体是性体，但是性体太微细了，一般这我们讲说这个一般人九法界众生啊，何况六道不知道啊，四圣法界里面，声闻缘觉菩萨
虽然常常听到佛菩萨讲经说法，这个教诲知道有性体，像我们现在知道啊，心性识别啊，这是我们听经上讲的佛说的，听佛说的，我们自己有没有见到的？没见到。虽没有见到啊，这个事实真的，我们一时一刻都没有离开啊，但是我们就不知道这些事实真相，这叫迷呀。啊，迷了之后随身妄想，啊，我想怎样怎样，我以为怎样怎样，啊，我听别人说怎样怎样，那，啊，都不是自己的，自己没有亲证呢。啊，什么人能亲证呢？大乘教里面讲，原教初住菩萨，别教初地菩萨，破一品无明，证一分法身。啊，这一分法身呢，就是众生体。啊，那么这个证得是性体证得了，智体当然明了了。那还有什么问题呢？清凉在这里给我们说得很好，不出三界九地，啊，三界，先说三界，三界是欲界、色界、无色界，啊，九地怎么说法呢？欲界算一地，色界四禅，啊，初禅、二禅、三禅、四禅，啊，这算四谛，啊，初禅是二谛，二禅是三谛，三禅是四谛，四禅是五谛，再往上去，无色界这个有四空天，啊，四空天的时候也算四谛。合起来九地，所以三界就是九地，九地就是三界。啊，三界九地就是一尊佛的教化区，就是三千大千世界。啊，三千是由小千、中千、大千组成的。三千世界，这个小千世界的天顶是初禅天，啊，那么一个初禅要是用我们现在黄念祖老居士讲的话呢，这一个初禅天有多大呢？就是，哦，这还是我们这一个银河系呀，是一个单位世界，啊，单位世界的天顶是初禅，啊，刚才我讲错了，单位天顶是初禅，啊，小千世界的天顶是二禅，中千世界的天顶是三禅，大千世界的天顶是四禅，啊，所以。一佛土啊，四禅天只有一个，三禅天有一千个，啊，那么到欲界天顶这个初禅天的时候，十万一个，啊，我们就通常讲的这个忉利天、四王天，啊，忉利天中国人讲啊，玉皇大帝呀。在我们这个六道里头，玉皇大帝有多少个呢？啊，多少位玉皇大帝呢？啊，十万一个。
我们要拜玉皇大帝，皈依玉皇大帝，这十万亿个玉皇大帝，你找哪一个？这个道理要搞清楚啊，不能含糊笼统啊。这种状况呢，就像一个国家政治组织一样。啊，我们现在居住这个城市，啊，这是中国人称县市啊，有县市长，啊，就好比是，出产点。啊，那个省呢，省长就好比是二产点。啊，还有省更高的这个行政区，啊，那就是三产点。最上面的这个国家有总统，在从前有皇帝啊，那就是四产点。啊，这一个国家有一个四产点。啊，那么在中国过去有很多个总督。啊，一个总督管两个省，啊，这是行政单位次一级的，第三级呢是省，第四级是县市，啊，那叫县长，啊，我们对这个县长很尊敬，那县长太多了，中国有1000多个县，啊，你到底是找哪一个县长？啊，当然是。我们所居住在这个土地的这个县长，啊，这个县市的县长，不是另外县市的，啊，所以这个一定要清楚。啊，这个涛立天呢，就像县市长一样，啊，太多太多了。不出三界九地，下二界是色，这个下二是讲的色与非色，色是色界，无色界呢是非色，二界八地皆名为相。啊，就是色界跟无色界总共八地。啊，前面这个是欲界，欲界算一地。啊，那么这个是都是想啊。楞严经上讲得清楚。啊，楞严经讲一个情，讲一个想。啊，情多。往下坠落，想多呢就往下超生，情执很可怕了。啊，无想天呢为非想，这个无想天呢包括无色界天，啊，有顶非相非非相啊，啊，这是三界最高的了，啊，第四这个无色界天最高的，啊，最高的一层叫非相非非相天。从欲界到色界到无色界，啊，三界九地，喜了之，这一句话了不起啊！这一句话呢，我们看到了啊，升起无限的羡慕，啊，
今天在这个世界，真正做学问的人啊，科学家、哲学家、宗教家，都在探讨宇宙人生的真相。什么时候他能对这个习了之呢？啊，习了之是所有做学问、求这个智慧知识的总的目标啊，都希望能搞清楚、搞明白。为什么千万年当中多少人在这个地方探索，一直到现在都还没搞清楚啊？现在借助这是高水平的科学技术，依旧没有办法探测到啊？什么原因呢？前面跟主说过了，用错了心呐！啊，这个事情用真心才能行，才能了之；用妄心不行呐。世间所有一切机件啊，这些科学的工具都是从妄心里头变现出来的，不是从真心变现的。真心变现出来的不需要用这些机器啊，真心是用什么？真心里头没有妄想，没有分别，没有执着啊，我们常讲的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这是真心。用真心能了之，习圆圆满满的了之，彻底究竟的了之，啊，这是真正值得我们反省，值得我们思维。我们今天要求究竟圆满的智慧，要用什么方法？千经万论，无量法门，给我们指示了一个总方向的禅定的。所以，八万四千法门是八万四千种不同的方法、不同的手段，修的什么呢？通通修的是禅定。啊，离开禅定就不是佛法，佛法是离不开禅定的。它的方向、它的目标是一个，啊，方式、方法无量无边呐，法门无量誓愿修啊，无量无边呐，所以佛在说法门平等无有高下啊，为什么呢？同一个方向，同一个目标啊，这一个方向就是破迷开悟，同一个目标就是明心见性啊，念佛法门也不例外啊。我们往生到极乐世界去干什么？到那个地方去明心见性啊，去破迷开悟。此地环境不好，
我们业障太重啊，我们想破灭开悟做不到，想明心见性也做不到，换一个环境啊，到极乐世界去，极乐世界修学环境好，老师好，同学好啊，在这个环境里面肯定成就啊，就是这么个道理啊。啊，现在修学环境啊，真的是越来越差了。啊，我这个年龄，啊，实在讲呢，还相当幸运。啊，中日战争的时候，我们正是在学生时代。啊，小学、初中啊，啊，少年学生时代啊，啊，因为战争，啊，许多地方这个日军占领，我们这些人逃难了，流离失所啊，啊，国家收容啊，本来国家只是办大学的啊，所以国家办中学啊，办初中，办高中啊，我们就念这个国立的中学啊，这个国立中学是完全是免费的，吃住、衣服，这个生活所需的，国家通通供给，啊，就跟当兵差不多。啊，所以在那个时候，人家称当兵的称秋八了，称我们这些学生叫秋九，啊，叫流亡学生，啊，国家来收容啊，啊，住在学校里面，你们有家吗？啊，我们住在学校里。啊，有些同学这个家，比较近一点的时候，过年过节回家去。啊，那像我们是跟家人呢很远呢，过年过节也没办法回家。啊，都在学校里啊，学校老师不但是要尽老师的责任，还要尽父母责任。啊，因为我们这些年龄人呢，在这种年龄没有成年呢，他要教要照顾，啊，所以我们跟老师的感情很厚，啊，老师是父母，同学是兄弟姐妹，啊，患难当中长成的，啊，那这有什么好处呢？社会上许许多多的染污啊，我们没沾上，过团体生活，住在学校里，啊，受过老师的监督，啊，这个小学六年，中学啊，至少这个初中、高中都严格管理的，在那个当时，啊，你有十几年的时间呢，不受社会染污，哈，这是很殊胜的缘分呐，啊，比一般呢，我们像一般在家庭呢，这个上学校，那总是还是有人，啊，住在学校里，受学校的管理好，这是我们自己得到这个经验，啊，唯有不受染污，你心里才清净，你才能够培养的德行。啊，真正能听话，啊，能够尊敬老师，啊，这个服从老师的指导，肯定有成就。啊，
如果对老师有尊恭敬心，这是印祖所说的一分沉静得一分利益。你对老师有十分沉静，你一定得十分利益啊。这是我们在年轻时候这个生活经验当中体会到的啊。以后看这个像印光大师文超，我们的体会就很深。啊，所以啊，有感恩的心呐。啊，此诸难事方便利。啊，清凉大师说得很好。啊，这个性能了呢，是能了见其兼了其性。即是无生的啊，这我们在这一段通通都说到了啊。此是无边之境啊，无尽之境啊，所以你没有方法去思维，不可思议。上二级但了差别即是方便啊，这个第八、第九首偈子啊，都从差别相上讲啊。那么从相上叫你体会到性体，这就是方便啊。就特别是这个宗门教下也不例外啊。从相啊，你要能够悟如体性。知道性相是一不是二，这个时候你才真正的受用啊！这个受用就是妄想分别执着，你真的能放下啊，真放得下了。现在时间到了。